奇花异草。感谢您的订阅，也谢谢您分享出去。据说常观看美好事物，能令人心情愉悦。这些长相神奇、颜色鲜艳的植物，造型奇特，让人不禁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玉松石鸢尾，不粉红银画，皇冠贝母花，飞心菊，荷包牡丹，兰花绿绒蒿，一种像芭蕾舞女的兰花。虎苞草，快乐的外星人花。骷髅头金鱼草，蜗牛藤，吻吻马脖的菌类。
琉璃苣、老虎的兰花、西番莲、金锤西番莲、马兜铃黑武士、雪柄草、达克西木、蟾蜍百合、雪片莲、弹簧草、在观看美好事物过程中，其实也释放了压力，舒缓烦躁不安，改变心情。植物就是那样神奇，它拥有疗愈的力量。愿您有美好的一整天。感谢观看，订阅并赞好。赠人玫瑰，手有余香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在下面留言给我一个笑脸或者一朵花吧，谢谢您哦。